Hello，大家好，我是 WC。在这影片我要分享的是，海底电缆设计安装、维修还有环境影响，这是第158页。然后以纸做绝缘的这种高压直流电缆啊，它在做这个雷击的这个测试的时候，它有10个正的这个雷击脉冲，然后这个脉冲电压是加在说一个负的直流电压上面，它这样子做，然后还有10个负的雷击脉冲，然后也是加在说正的这个直流电压上面。那相同的程序呀、它在做切换测试的时候，一样也会做这个一样的程序，它的切换脉冲电压也会做这一样的程序。那这个就是以纸做绝缘的这种高压直流电缆，它的啊电气类别测试。那根据西轨 TB219里面以塑胶做这种绝缘的这种塑胶起出的这个高压直流海底电缆，它也要经过经过比较复杂的切换脉冲的这个电压测试，那它有可能会有极性或者是啊就反过来的极性，或者是并行的这个极性。那闪电那种雷击测试有可能是不做，在某些状况底下有可能不做。那我们知道是啊。闪电发生的时候电线上面会有感应到这个啊、电场磁场，所以它会有一个闪电的脉冲电压出现。可是海底电缆在海底其实它是啊、不会感应到这一个的。那5.2.3是它的例行测试。例行测试在所有的电缆，它在工厂做的时候，它会有制作的这个长度跟它交付的长度，它都会做这个例行测试。那不同的测试标准会套用在这个海底电缆上面，那也会有不同的程序跟不同的顺序跟测试不同的类别测试叙述在后面。那所有的标准都有要求说，哎，测试这个导体的组织，还有它绝缘的啊，怎么讲，它的电容性，那还有它损失的这个角度，delta 的角度，tangent delta 的角度，那组织跟电容性其实量的时候它很可能是一个完整的电缆，比如说它已经绕在一个电缆筒上面，或者是一段，然后把它切下来做。那组织的量测需要说，哎，你要知道这个导体的温度。那如果是一段很短的这个测试的样本，它就会有4个点的这个组织量测。那它的距离是从啊、你的这个电流来源的接触点，电流来源对这个导体的接触点，一直到你的这个电压碳棒的这一点，那这个距离要够长，才能够量到说，哎，你的这个电流的分布一致的电流分布在这个导体里面。那组织测试的话，如果是电工厂电缆厂它做出来的这个制作的长度它如果超过它的这个怎么讲，超过它的那个要求的值的时候可以再做一次。如果就是说，哎，它里面有这个 hot spot，它有一个发热点，在这电缆布放路线上面有个发热点，那你就可以再做一次。那如果没有的话，所有的组织在这个电缆布放路线上面所有的组织是可以调整的，你可以加一点点上去，加到这个导体的区域上面，就是在剩下的啊制造长度上面再加一部分上去。
那它的电容测试啊，电容线的测试是去检查它的这个绝缘是不是太薄。那根据 IEC 的标准的话，它有一定的值，那你不能超过8%以上。那它的损失的这个角度，tangent delta 的角度啊，是很容易量测的。你就是有一段电缆把它截下来嘛，从你工厂制造完的这电缆截断下来，然后 IEC 的标准是要求说你去量测，它是在这个交流电压，然后啊、在绝缘上面是每毫米上面是2000伏特到跟8000伏特，它有相对应的，它有相对应的电压。那量测的时候啊，它是用一个高压的电桥，那后面有叙述，在在这个怎么讲，在参考资料一里面有叙述它的这个测试的理论跟它量测的方法。那它的极限值啊，呃，对于电压还有这个呃 tangent delta 角度的极限值，它也有一个极限值，然后呃它得到的结果，两个结果中间会有个差。那在美国的 AEIC 的标准里面呢，又定出来它有理的这个因素 IF 值。那这个 IF 值其实它就是 tangent delta 在啊、比如说每毫米3.9千伏上面的这个怎么讲的差距，嗯、在3.9千伏每毫米跟每毫米0.08千伏上面的这个差距，那 IF 值啊不能大于说怎么讲？对于低压铸油电缆，它不能超过1/1000就对了。那比较高的 tangent delta 的值代表的意思是说，你的绝缘啊可能有受到污染，那这样子会导致于说它有这种高电阻的漏电电流会穿过这个绝缘。那 tangent delta 值啊怎么讲？它也如果有部分放电的话，在绝缘上面有部分放电的话，它也会增加。那也会导致于说它的那种累积的电流也会增加。那5.2.3.1是高压的例行测试，在电缆制造完的这个制造的这个长度啊，通常会进行一次高压的例行测试。那这个依据的是标准，或者是啊就是某些标准的规定，或者是说，业主跟电缆厂之间的协议，那也有可能是电缆厂内部的测试，它在表5.5里面有。那很明显的原因就是说，你在电缆还没有进一步去加工的时候，你先把问题找出来，因为不然你这电缆是有问题，然后你再做加工的话，其实你花费是更高的。好，这是第158页分享，谢谢，拜拜。